他拿公帑啊，在上班时间啊，还在立法院呢，这没有违反公务人员的廉政规范吗？好，让我回答。你到现在还不回答？让我回答好吗？你讲让我回答讲多少次了？好，第一个我没有让你回答吗？第一个，你这样一直讲要我讲话，要我回答吗？对，次长等一下。你是什么意思、啊？你刚刚一直讲说你是什么意思啊？你来尊重本席主持会议，你尊重一下好不好？请问上次中央廉政委员会开会是什么时候了？你后面还要给他、啊。第一个啊，不要凶好不好？我没有让你回答吗？第一个，因为我看了资料以后，我知道108年12月，因为部长有邀功，我去代理他开，所以我这是代理性质的。108年几月？所以12月108年，你可以出去了啦，10月17号啦。啊，就12月不对吗？10月17号啊，10月17号我就看资料，现在我在看资料，看、啊、来资料的话，我依照资料来念。能来备询吗？